亲爱的姑娘，见到你心就慌张。老公，给我喝不？妈的，你有病啊！啊，你是不是有？那边。哼，过来。打平了。哎呦我的妈！七七这个傻子，出门衣服都穿反了。七七七七，你的衣服。哎呦我的妈！打扰了。老哥，能喝一口呗？那你们俩自己没钱买？就一口吗？不给。小哥几点了？这你可以别笑。作为专业的演员吗？媳妇，你吃啥呢？我给你吃。你给我吃一口吧，你咋这么抠呢？媳妇，媳妇底儿漏了，底儿漏了。哦，哪儿漏了？圆圆，你看我这写的品质性啊，看着啊。干嘛呢？过来看着，看着这个怎么样？怎么啦？没事没事，回来看。看好了啊。这你可以别笑。起来吧，别睡了。没让我能睡。哎，别睡了。哎，你起来。我走了啊。走走走。哎呦我操！你睡吧。我走了。睡你的吧。睡你的吧。我靠！你这扫把星怎么又是你啊？上！打呀！上路！上！小哥，来帮我炒一下，我倒一下来吃。哎呀！少林后哈！干啥呢，黑哥？练武术呢？练武术呢？你信不信我单掌能把这瓶水吸起来？你真能吹牛逼，肯定有绳拽着，我看看。那你看。
别睡了，公鸡都打鸣了还睡？我爱你，亲爱的姑娘，见到你心就慌张。这铁棒也如何用？啥没这么高啊？抓过来睡，中间睡。呀，大妹子都在了啥面呀？范范，我们来玩个游戏好不好？谁赢了谁买单。来，蹲马步，手伸直，手反过来，对，手指伸出来，对，缩回去，舌头伸出来，伸长一点，呼吸，呼重一点。你赢了，我买单。